因为它毕竟太长，你用纯刀数有一纯刀数或纯件数来去看它，其实也是有点不大合理的。各位朋友好，我们今天来讲苗刀啊。这个苗刀啊，它从明朝戚继光的时候开始声名大噪。那在民国初年的时候啊，由中央国术馆去大力推广。那经由时间一直到现在，就定型了成现在的苗刀。那老师，我想问一下哦，这个苗刀这么长，你看它大概有个100，至少有个150嘛，因为我也不高，我大概174。那我们在做挥击的时候啊，你看这个动作会非常的大。那我们该怎么样减少这个预兆？不然的话，我只要一挥，然后对方一打，马上就打进了。你想用单一的动作去想，其实是比较不合理的。我一定要劈你，那一定但动作就很明显嘛。所以理论上你应该是用招法的一些编排顺序，影响对方的判断，这是首先优先考虑。例如说我这么长一支我要拉，那当然是不合理嘛。所以我比较常做的动作可能会先刺击为主。多一些刺激的动作，去引导对方的防御的概念转换。这个对方很会刺，那我要注意他的刺。在这些动作变法，这就变一下这样子。在这些的动作内穿插别的类型的动作，增加他的判断的难度。那我可以问一下，除了刺击以外，还有什么？比如说点打这些动作吗？其实就一样嘛，你是刺还是点打，其实它就只是混杂在内部啊。你可以刺单，也可以点打，那你当然也可以劈。那劈其实比较大的问题是，如果你举起来，你只会往前冲，那是稳死的。如果你举起来，你的脚步是可以往好几个方向走，你可以让他觉得你要进去了，但实际上你后退了，之后就把他动作调出来了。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做角度差的攻击模式，比较偏八卦掌的应用。可以这样讲啦，就是我做大动作，你觉得我要进去了嘛？那我退。这种角度，或是日式的刀术也有类似的打法都有。简单讲，你必须要，因为它动太大了，所以它节奏会相当明显，所以你必须要做出出其不意的打法，不要去执着说我一定要做砍劈之类的。老师啊，我们除了直接攻击以外啊，我们有没有其他的手法？比如说什么打什么中国武术常在讲啊，打中带跑啊之类的，什么空中有跑，防中有攻之类的。其实大部分是接触的问题啦。接触你对方攻的，或者是你要攻，一定会先产生接触嘛。理想上是我避开他的接触去攻击到对方，但实际上它几率不高啦，所以必须先要有接触。那接触的话，其实因为它太长了。其实可以混杂一些长兵的技巧啦。例如说好像这种拨点进去这种打法，拨开来点进去，但我不是原地拨带，我是身体侧上去。或者是对方如果
拨进来之后卡上来，身体卡上去，这种结构带上去。哦，这些东西那不跟刚才我们讲这个是一样的。哦 ，OK，哦，上次讲的那东西一样嘛。我们是瞬间结合，就刚攻过来的时候卡这结构，再转向啊，卡这结构转向进去。它比较偏向棍法或枪法了。可以这样讲，因为它毕竟太长，你用纯刀术有一点纯刀术或纯剑术来去看它，其实也是有点不大合理的。了解。它是比较一个奇特的兵器。